眼看又到40多度的高温天，出门全靠汽车空调都难关。但若你以为它能制造能源，那恭喜掉进认知陷阱里面。汽车空调只把车内热量往外搬，从头到尾不凭空制造冷汗。按下 AC 按键瞬间就有转变，皮带轮带动压缩机开始运转。电子离合是传递动力的关键，通电系和1秒动力直接拉满。压缩机里的制冷机可不一般，能在液气2台间来回切换。压缩后直接飙到70-80度热浪翻，翻上升温是不是颠覆你预判？这波操作可不是瞎忙或乱干，只为后面散热能更快更悍。高温冷媒流进车头冷凝器关线，引燃气流加散热风扇双保险。放热后冷媒凝成液态满贯，车头扑面热风就是搬出的热量团。穿过膨胀左右压力瞬间释放完，转眼就跌到接近0度的低温段。低温冷媒钻进中控台蒸发机里边，鼓风机吸进车内的热空气团。热量被冷媒快速吸收全榨干，冷风顺着出风口送到你身边。吸热后冷媒变回气态原路折返，回到压缩机开启下一轮循环。最后说个省油的干货答案，别觉得风量越大油耗越翻番，鼓风机耗电器少得可怜，真正费油的是压缩机在转。刚上车先开窗把热气吹散，再开 AC 大风量把热全排完。温度稳在24-6度之间，舒服又省油才是最优的方案。